大家好，我是钟仔。今天上午要去帮一个同行师傅安装一台格力空调，那现在我们就出发吧。今天上午啊，我的韦大师傅啊，过来叫我们这里装格力空调啊。他现在自己在那里啊走电了啊，孔他也打好了，我们过来装空调就行了啊。那现在准备干活。格力，哎呀，俊业系列啊，室内机装在这个位置这里啊，然后这里有个孔，然后呢就这里出到上面过来，主机就放在这个地方啊，这里啊，它因为它厂家配的是3米铜管啊，不够长，所以我们的韦师傅啊，他就拿了这一条的5米管啊，将这条沿中的就不用它，只是把它这些接头全部拆出来啊，这个位置就很好装了啊，很好装。那好，现在准备工作了。好了，现在就要将这2个螺母啊全部拆出来，这2个用的是防爆螺母来的啊。首先把它拆出来，按照这个一条过的5米铜管啊。像我的韦大师傅啊，现在这里也固定好了，等下方便我们做管路。我们韦大师傅啊，他自家的空调都是他自己装的啊，这台机这么好，他就叫我们装了啊。他说啊，主要是没有派工系统，有派工系统，这么好装的机他都不叫我们装的，对不对？这么好装的机，看看啊，又放在窗台这里，啊，又不危险，啊，我韦大师傅啊，我的韦师傅啊，你看看他用的排水管啊，是这种胶管啊，原来在原厂铜管，原厂的水管他不要了，直接用这种胶管啊，而且还用这个电工胶布啊，全部缠起来了，真的。18楼没事干过。对呀，我都不知道他怎么想的。现在连接管全部连接好了啊，现在就准备把这个铜管全部包扎起来啊。准备包扎了啊！我的王师傅啊，现在这里包扎带了啊。看看这前面是什么？我这个阿维是韦大师傅啊。他说他自己家的亲戚的啊，看看搞的，里面都包出来了，对自己人的就是不同啊！看看啊，有多少人会从这里面都包的？看看啊！好，继续扎啊，包扎好就可以上机了啊！这边的内机的底板钉好了啊，然后从这边过去，电源就在这边。看看啊，老师傅就是老师傅啊，这手法多么的熟练啊！看看啊，老师傅啊！好了，现在全部已经包好了，现在就准备出了啊！你看看，我这个老师傅啊，就是不同啊，全部都要这样搞，就是自己人就是自己人的啊！这里又晒不了太阳的啊！这个室内机就已经安装好了。像这个室内机啊，要求是水平安装就可以了，千万不要说哪一边低哪边一边高啊，因为现在的空调很容易漏水的啊，跟以前的不同了。刚才那老师傅就要求是说哪一边低哪边高啊，但我们还是不建议这样操作，因为以后出现漏水就麻烦了。只要水平安装就可以啊。看啊，我们在大师傅的指导下啊，在这个固定这个啊，按我们大师傅要求怎么装就怎么装啊。现在铜管就已经接好了啊。现在这里啊，因为它这是防盗网，所以要用一个泡沫垫一下，减震一下。现在真空泵就在这抽真空了啊，让它抽一下这样，然后在这边再接线。刚才用解码器将这个密码就解出来了啊，这边也封好了，室外机的孔也已经封好了啊。
现在准备保压了啊，抽真空抽了这么久了，保压。这个现在就进行保压啊，保压没问题就可以把制冷剂放出来了啊。这个是 R32制冷剂的啊，一定要抽风保压，没问题就可以放制冷剂。我的老师傅没有什么在搞泥胶，这个人真是的，拿给你小孩子玩了啊，自己就不要玩了。现在保压没问题啊，将制冷剂先放一点出来。好了 ，OK， 先把这个拧出来。把拧出来就把制冷剂2个阀门全部放出来啊，等着就可以开机试一下了。今天太阳也挺那个的，今天太阳啊，挺晒的啊。好，现在把这几个螺母盖拧好就 OK 了。那我这边去开机。试一下机效果怎么样啊？开机了。好，先试一下效果啊。好了，现在这个盖子也盖好了，现在机也在运行了啊，让它稍微运行一下，看什么效果啊。今摆机肯定强的，也唔可以唔强的，之前机好。这个同行师傅之前也一直有安装格力空调的，只不过后来因为格力空调要购买保险，还有高空作业证等，才有权限去申请格力这个派工的 APP。申请了这个格力的派工 APP 以后，每次安装格力的空调又要经过派工上传相片，还有完结工单等繁琐的操作，在有些师傅眼里，这些就可能比较麻烦。我认为这个保险还有高空作业证等，这些都是有利于我们行业规范操作的一个前提，所以认为这是比较好的。那个师傅觉得挺麻烦的，安装的量可能也不是太多，所以他觉得可能没有多大的意思。所以后来就没有做格力的安装，后来他也是做了其他品牌的安装，可能觉得那些品牌没有那么麻烦，可能费用方面也差不多，所以这个师傅他就没有去申请这个格力的派工 APP。不知各位朋友还知道有关格力这方面的什么原因吗？如果知道的话，欢迎在下面评论留言。喜欢钟仔的视频，请在下面点赞、转发、关注一下钟仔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